我操！打这个的话，应该会响。来打，灭了，没了，没了。打火的这个没有，对，插上，来打，有了，肯定有了，灭了有了，来，灭了。我操！来拔了，这他妈总能吓人一跳，我跟你说，就这个，有了，再拔了就没了。之前比这声音还大，是吧？他妈终于掉下来了。打！灭了，没了。好，打！他打的时候就没有，他灭的时候就没有。灭了，肯定没了。来吧，再打吧，肯定有了。打，有了，肯定有了。灭了。这回反应慢了。行了，肯定是分动枪响的了。分动枪电机出不来的，那就分解。对，分解这上。那分解开吧，我怀疑还是那个分动枪电机，它在执行那个什么的时候，应该是行间隙出来的。可以。他知道这个毛病，他这个声音他说就类似于在坡上放屁倒。对对，我说的就那个，对。一咬那个对纸一咬，对，咔一声那个，对对。一会儿你出个方案吧，先排查一下开始整的事儿。分动箱拆掉之后，先洗油泥啊，把油泥都洗干净了之后啊，再去进行拆解，好吧？油泥彻底清干净，再去拆解分动箱，里边肯定坏了。来，分动箱打开了啊，看啊，看问题啊，哇，来，就它样子，行程间隙太大了啊，摩擦片整个烧了，我操，里边味儿老大了，摩擦片咱都有备货，直接就能修上，很快，来吧，开干。试一下子，来灭了，来打，灭了，这儿一声，没了啊！操，那儿嘎一声啊，跟掉下来似的。这个最起码咱给它修上了。对，不用换总成，要都换了，我操，贵去了。这要他妈换可贵了。您这忙着我就行，得嘞，你看一下这个 ，OK。